接下来要带您来关心淡水及北海岸的重点新闻。在淡水区新春街小巷弄间，最近多了一间日式的早午餐店。但现在吃早午餐不只是可以连接 WiFi 上网，业者说透过装设红树林有线电视的店家监看系统，结合网路，这也让他随时都可以掌握店内的状况。一边吃着早餐，一边享受阳光与舒适的环境。现代人除了工作繁忙，也必须停下脚步，好好的自我沉淀一下。位在淡水区新春街小巷弄间，最近多了一间日式早午餐店家。现在吃早午餐不只是可以连接 WiFi 上网，业者老板娘说，透过装设红树林有线电视的店家监视器方案，结合网路，让他随时可以掌握店里的状况。觉得蛮安全，像有时候我可能没办法在店里面，然后我就可以直接用手机看，就是现在店里面营运状况。对，就觉得蛮方便的，也安全。在外面的时候可以随时间看，对，就蛮方便。业者说，因为自己还有另外一家店必须来回奔波，有时候无法及时看到这边的情况，运用网路业者配合监视器，用手机就可以及时看到店内的来客数量，或者是是否需要人力支援，相当方便。我们店大概从10月底才开始，然后对，我们是以早午餐为主，就是从早上8点到下午2点，然后有卖，主要是有卖三明治、咖喱跟法式吐司。怎么说？就是例如法式吐司，因为之前去日本，然后有看那个他们的法式吐司，就是有先用蛋液煎过。我们的法式吐司也是用蛋液煎过，然后再进烤箱烤，就是会比较厚实，然后比较好吃。然后咖喱的话，我们也是没有使用咖喱块，就是只是用香料跟蔬果去熬煮，所以我们的咖喱外面都比较吃不到，就是属于我们自己的味道。其实这一间早午餐店相当特别，走的是日式风格，餐点当中还有咖喱饭可以选择，都是以自己真材实料的熬煮给顾客，就是希望可以在社区大楼巷弄当中提供一个放松休闲的方式来吃早午餐。记者许端义淡水采访报道。